你看，这又来个活儿。这家里头的吹风机，昨天他们使完了之后，跟我说好像不咋好使了，说是那个线一碰就断，一碰就断。然后呢，把那块呢，完了还热，在家就让我把它拆开了。但是拆完之后吧，我家里没有万用表，然后也没法量，就让我拿仓库来了。我估计呀，这个小毛病我应该能收拾上。我估计它这个中间可能有短路的地方。然后我拆开一看哈，它这个这是这么放的啊，这两根线是压到这儿的，你说这线都快压折了，这谁设计的呢？这玩意儿啊，这个设计的太不合理了。把这两根线搁这儿，然后是一个这么个东西把它压这儿，那这玩意儿拧的太紧了。我估计就是这块儿，它有时候好断。先拿万用表给它量一下，万用表搁到风鸣档，看它通不通。放这儿，这头我弄个小夹子，夹到这儿，再夹到黑表笔上。这就断断续续的，那掰一下它就好了啊。这里边肯定是有断线，这就通了。就是这块儿，然后把这块给它绞折，然后从这儿开始给它焊到这儿，看看还有没有这种断线的现象。先把老铁给它整上，这烙铁不放哪儿呢？没有地方放啊。烙铁挺烫啊，你摘不下来呀。然后给它焊这儿，就是这么个意思。不是专业就干这玩意儿就是不行。这回得量一下啊，哪块还断呢？那我接的不行啊，这块还是断呢哈。哎呦，那线不越绞越短吗？这回我先不给它焊，我先量一量。这回好了，是不是这个夹子有问题？这回不响了，这回一直响了。焊的水平一般呐，但是不掉就行，没有那么高的要求。但是这根儿是不是有点太长了呢？这根儿。通了，先给它安上再说。这个线儿啊就得这样放里了。那我还得把这个东西拧上啊，这东西拧上还是得压着它呀。把这个线呢，看能不能给它压里边去，要不一会儿这盖儿不好盖。大概其就是这样。里边的线有点粗了，有点多了，所以这块有点捏不紧。看螺丝能不能拧进去吧。螺丝倒是能拧进去，但是这块不紧呐。这个终于安上了，但是还是有缝。它这个里边设计真的是不合理。它这个里边那个挡线的那个片儿啊，必须得拧紧，不拧紧，它这个玩意儿就安不进去。拧紧了线就容易折，这个玩意儿设计的。然后呢，这块可能是让我卸的时候，这块可能别坏了，然后所以导致它的不紧。然后先试一下吧，我找了一个带保险的插排，看看好使不好使。
嗯，可以啊。原先是这个把的这地方吹时间长了说热，现在没有这种现象了。行吧，先让他们用一段时间，能对付用一段时间，完再说吧。